结婚的前两个月，我发现自己怀孕了，却无意间听见了男朋友和他母亲的对话。反正她都怀孕了，你又不急，咱们就拖着不办婚礼。她肚子慢慢变大了，该着急的是他们，到时候咱们一分钱都不用花，他们还要求咱家娶她。男朋友犹豫了几秒，然后居然点头同意了。我想起来刚开始跟大川说的时候，他很高兴。太好了，丽丽，我要当爸爸了。我垂下眼睛，心情有点复杂。丽丽，你怎么了？你不开心吗？不是的，我婚纱都是好了，如果等到两个月后办婚礼，我肯定穿不进去了。那要不然趁现在有时间，我们再去挑一件。大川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想能不能把婚礼提前啊，因为到时候我穿上婚纱也不会好看。我现在已经怀孕13周了，再等两个月肚子都看得出来了，我想美美的出嫁。大川沉默了好久一会。可以。那太好了，不过我们已经通知大家日期了，现在改时间了，需要重新通知一遍吧。你现在怀孕了，先好好休息，我去买点东西。然后便起身走了。我总觉得有些不对劲，果然一直到晚上8点钟都还没回来，我给他打了好几个电话都没接通。难道大川不想要孩子了吗？我忍不住胡思乱想，又开始拨打他的电话，这次通了。你怎么还没回来啊？买了什么东西需要这么久？不是的，我在我妈这边。啊，那你为什么没有提前告诉我一下？咱们不是要提前婚礼吗？我让我妈通知一下大家，你今天先自己在家吃饭吧，我一会就回去了。我刚想开口，那边又响起来大川妈妈的声音。丽丽啊，你还没吃饭吧？来阿姨家里咱们一起吃吧。我确实也有些饿了，就同意了。到了大川妈家里，她却对婚礼的事情闭口不提。我犹豫了好久才开口。阿姨，大川今天和您说了吗？我想把婚礼提前一下。说了说了，不过丽丽啊，你和大川在一起也快3年了吧？对啊，说起来我俩还是在客车上认识的，那时候还没有健康码，由于口罩原因出行还要登记，我俩座位挨着，大川看到我登记表上的电话号留了联系方式。阿姨您问这个干什么呢？有话不妨直说。好吧，既然话说到这里了，我也就不藏着掖着了。你们的婚礼不会提前，要么按照原来的日子办，要么呢就不办了，你自己选一个吧。我能知道为什么吗？丽丽，我也是没办法呀，时间太紧张了，亲朋好友之前都通知过了，现在突然又提前2个月，别人要是问我为什么提前，我怎么回答呀？我们也丢不起那个人。可是阿姨，我们已经领证了，而且怎么就丢人了？我怀孕是一件很丢人的事情吗？别说了丽丽，我当初同意你嫁过来，就是看着你是一个通情达理的人，你要是非得胡搅蛮缠，就别怪我说难听的。我看向旁边一言不发的男朋友，这也是你的意思吗？他闷声没说话。我很生气就出去了，刚出门就听见大川妈的声音。你能耐了是吧？才刚刚领证你就让她怀孕了，反正她现在都怀孕了，也已经领证了，现在主动权在我们手上，我们就拖着不办婚礼，这样等他们家着急了，彩礼钱咱们不仅不用给，他们还得承包婚宴的钱，这样多好，一分钱不用花就结婚了，还能拿到不少份子钱呢。可是丽丽要是问起来不好吧？况且我们已经结婚了，这样搞都不好看。他要是问你，你就说你听我的，听见了没有？大川沉默了，也妥协了。我和他结婚之前，他的妈妈对我就不太满意，他当时跟我说，没事，等咱们结婚了，咱们两个是单独住的，只是节假日跟他们一起，不会有什么矛盾让你为难的。可是你妈那边，哎呀，你是和我过日子的，又不是和他过，我不会让你受委屈的，以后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我都站在你这边，这下你放心了吧？可是现在仅仅是为了不想花钱就变成了这副嘴脸，我气不过又开门进去了。阿姨，如果您不愿意掏钱办婚礼，其实可以直接跟我说的。你什么意思？我和大川已经结婚了，只是还没办婚礼而已，我没想到有一天我怀孕说出去会被人说丢人。我怀孕难道你儿子没有责任吗？凭什么要这么羞辱我？行了，既然你都听见了，咱们就打开天窗说亮话，婚宴就交给你们家那边了，我们这边随时配合你们。打住，你配合我还不想配合呢？大川终于不再是个闷葫芦了。丽丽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不干什么，既然办不成咱们就不办了。你不要无理取闹好不好？我妈已经做出了让步，只要你家那边承担婚宴不就行了吗？我家那边，你没搞错吧？你们是打算连彩礼钱都不给吧？当初咱们说好的彩礼88000，是你说要在婚礼上亲手交给我，所以我跟你先领了证，现在你们又说让我家花钱办婚宴，你们只在现场收一收份子钱，到
到时候肯定也是一份都没有我家的吧。你就是觉得我已经嫁给你了，肚子里还有了孩子，不管怎么样我都没办法了是吧？你们一步步算计的明明白白的，如意算盘打得叮当响，让我除了乖乖就范没有任何办法。我说了你不要无理取闹。大川，我认识你两年，之所以会嫁给你，就是因为你说护着我，不会让我为难。你看看你现在在做什么。我知道我贸然提出想要提前婚礼不太容易，但是如果你能替我说一句话，我也不是那种不讲理的人，但是刚刚我等你那么久，你就是一声不吭，真是永远叫不醒一个装睡的人。反正还没办婚礼，咱们也不用办了，明天咱们就去民政局办理离婚。丽丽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刚刚只是还没想好怎么办，我不想离婚，求你了丽丽，你再好好考虑一下。大川，你求他干什么？你让他走。妈，你少说两句吧。我为什么要少说？他现在都怀了你的孩子，就算离婚了也没人要。你不一样，你才27，离婚了妈给你找个更乖更听话的。你让他走，这样的儿媳妇我也不伺候。我失望透顶了，扭头就离开了他家。出来后我就去了我爸妈家里。丽丽，你怎么突然回来了？我犹豫了许久还是没说出口。没事，就是想你们了，回来看看。我爸突然沉声问，是不是和大川吵架了？没有，我就是顺路。你是我养大的，我还能不知道你吗？说吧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？我想离婚，我刚刚从大川家回来，他母亲说我已经怀孕了不值钱，让咱们办婚宴而且不给彩礼。我觉得这不是钱的问题，而是他们根本就不尊重我，而且大川在旁边像个闷葫芦一样，屁都不放一个。离婚咱不和他过了，现在就敢这么对你，以后会有更多矛盾等着你呢。之前怎么看不出来那个大川这么的懦弱？是我们的错，是我们没有看出来他竟然是这样的人。我没想到母亲居然先跟我道歉。丽丽，这个孩子你怎么想？我也不知道，出了这样的事情我已经不知所措了。你现在给那个小子打电话，我女儿在家里受委屈，她凭什么可以心安理得的在家里坐着？电话等了很短时间被接通。老婆，其实我今天不是故意让你那么难堪，就是我妈这个人一向特别的强势，从小到大我都很怕她，我没办法忤逆她的要求，你可以体谅我一下吗？我爸见我不开口说话先开口了。是我，丽丽父亲。是您啊叔叔，丽丽去了那边吗？我马上过去接她回家。你确实应该来一趟，咱们把话好好的说清楚，唠明白。什么呀叔叔，您的意思是？丽丽已经把事情都告诉我们了，你就过来一趟，如果不想谈，咱们两家谁也不耽误谁，好聚好散。啊，叔叔，现在天色也不早了，您看，要不咱们明天？不行，我女儿在你家受了这么大的委屈，你还想把事情拖到明天解决？果然没过多久，大川和阿姨都来了。哎呀，亲家呀，这都是误会。既然你愿意来，就证明你还是想谈一谈的，对吧？我们刚刚和丽丽商量了一下，如果你们这边很为难的话，婚礼就不用办了，强扭的瓜不甜，孩子要是真处不到一块就算了。不为难不为难，丽丽是个好孩子，只是因为一些事情我们家这边资金周转出了一点问题，所以才会那么说，并不是真心不想提前办婚礼，丽丽可能是因为怀孕了比较敏感，我们没有别的意思的。